把水宝宝放进史莱姆里养能长大吗？主包在史莱姆里加了普通水宝宝和霸王猪，搅和一下，把它们充分融合在一起。这时主包感觉加少了，又加了点普通猪猪。想看后续的，给主包点上免费的关注吧。豆浆谁喝？今天玩朵哥家的豆浆水塘史莱姆，这样戳起来很吸手指，质感是木工胶的那种，没有刺鼻气味。刚拿到手比较水不好炸泡，有200毫升和400毫升的。主包这个是200的，觉得太水了，可以加点硼砂水混合一下。加硼砂水后的泥炸泡更响了，这个硬度刚刚好，不粘手续好玩，最主要的是便宜，抖音直接搜索就能找到了。来抖音一定要知道的缩写词，不然被骂了都不知道。YC 等于原创 ，MF 等于模仿 ，CC 等于支持 ，FS 等于粉丝 ，LC 等于乐子 ，DD 等于交友 ，CEED 等于处大象 ，FP 等于富婆 ，SSD 等于伸手党。你还知道有什么缩写词吗？后续来了，老铁们来看一下这些水宝宝长得怎么样了。这个方块水宝宝长得还是不错的 ，QQ 弹弹的。抓一把下去，全是普通水宝宝，都没能长成完全体，可能是因为营养不良吧。看看这个小魔王，用家里材料和纸巾就可以做出来的抱抱奶，非常好玩又简单。首先加入胶水，想做多少加多少，再加2泵身体乳，加点洗洁精不用太多，再加点自己喜欢的颜色，没有的可以不加。加水可以多加点，搅拌均匀，最后加入碎纸巾就可以成型了。搅拌2到3分钟就可以完了。快点按特你的龟龟来做泥吧。当水宝宝遇到史莱姆会怎样？这个是朵哥家的史莱姆。先加入普通水宝宝，有点像撒盐哥，再来点富贵闪闪猪，来点荧光猪。商家说这个荧光猪晚上是会发光的，主包还是很期待这个荧光猪的，希望不要让我失望。来个霸王猪、龙珠，最后加点椰果，其实就是方块形状的水宝宝。把玩一下，让它们充分融合，可以分布的很均匀。等明天来看看效果怎么样。记得关注么么哒。这是朵哥家的肥宅气泡水系列，这盒是芬达主题的，晕染的好好看啊，是我最喜欢的橙色，闻起来也是芬达的味道，比拼夕夕的工厂泥还便宜，一盒只要5.99，炸泡也非常便宜，主包是新手不太会玩。3根吸管水宝宝合体。大吸管一个装龙珠，龙珠长大后会不会变成痞老板呢？一个装椰果方块水宝宝，让他们互相竞争。小吸管装哪吒和敖丙，想让他们打一架，直接加水，希望他们快快长大。想看后续的，快给主包点上免费的关注吧。今天来测评工厂泥，凭西西9.9买的一大盒套餐，里面有3盒泥2盒假水。看看这罐小熊假水，一股气味好难闻呀，而且特别硬，连一个泡都盖不了，直接淘汰。第2款是一罐史莱姆，搓起来手感不错，最主要的是它竟然还能炸泡。第3款又是1盒假水，商家要气死我吗？还是一如既往的难玩？我把2盒泥混合在一起了，等一下我给他们来个大改造就好了。第4款也是史莱姆，对它的评价就是超级无敌粘手脆脆冰，连炸泡都玩不了。最后一款袋装泥，气死我了，又是脆脆冰。老板，我和你有仇吗？尽发这种给我，我是一点都玩不下去了，所以我决定把它们全部混合在一起，做一个超级大史莱姆。想看后续的，给主包点上免费的关注吧。今天挑战用蜡烛做史莱姆，首先先把蜡烛刮成小块。拼多多糖干蜡烛，香薰11.84元一袋，经久耐烧，便宜管够，搞定！看把它做成泥能不能用火点燃了？加入神仙水，加一点点。我们把它做成泥，看能不能用火点燃。新买的，打开看看今天的货存不存，像不像酸奶？过来舔盖了宝宝们，粉丝先吃。拼多多花鸡用白胶4.2元一瓶，价格优惠，功能多呀。用卸妆水来点儿，加点奶油。刚有，这个主播的剃须膏也加点吧。什么垃圾都往里面加，太白粉，我也不知道有什么用。柠檬霜。感觉酸酸的，最后掉一个雪松，都觉得有韵味的颜色。搅拌，天哪，好像酸奶啊！你看这个像不像椰果？兄弟们，我成功了！蜡烛做的泥做出来就是这样子的，这块泥好用啊，炸不了泡。
不是啊，我真服了，我就起了个泡，怎么多出来这么多啊？装都装不进去了。来玩最近很火的朵哥家烤年糕，这个价格也太便宜了吧，甚至比很多工厂泥还要便宜，一盒只要5.8元，2盒也只要10.88元，戳起来的质感相当，哇塞，质感真的很像烤年糕。现在开始起泡，我怎么感觉它在变大啊？怎么回事？我明明不是只买了一盒吗？怎么变得这么大了？原来是朵哥家的烤年糕越玩越大，那这样我是不是就有玩不完的史莱姆了？好蓬松啊，像一块棉花糖一样，捏起来特别解压，也很适合新手。超级好玩的一款泥，苹果芝士奶盖。我玩的是500毫升的，1000毫升的会更大更解压，也是可以一泥3玩的。里面有一盒很好玩的起泡浆，炸泡也很响，加水部分比较水嘟嘟的，是苹果味的。这个不粘手，可以盖泡泡玩，超级水润。玩腻之后可以把起泡胶铺在加水上面，有点像芝士奶盖。混均匀之后就是另外一种手感，这个过程真的很好玩。起泡胶会在里面变成一根一根的，完全混合后的手感会变得比之前更厚实一点，也是很好玩的。个人感觉混合后的会更好玩些。跟着我上学做泥，放入一块粘土。你在做什么？加热水搅拌。啊，唱歌。加沐浴露，增加起泡效果。爷爷手。加入肥皂水，搅和一下。啊，男儿成功喽！而且还能盖泡，赶紧艾特你的笔记来学习吧。今天开箱朵哥家肥宅气泡水系列的阿里，一款晕染的透态，好透，颜值好高。最主要的是它的价格真的超级便宜，比某些工厂泥还要便宜，一盒也才5.99元，一盒是220毫升的，完全够玩，玩起来特别厚实，有液体胶的质感。起泡炸泡都特别容易，手感超级棒，新手也能轻松起泡。同款在左下角可以直接购买。你附近将会出现雨夜屠夫，请你及时藏起来，完成史莱姆任务。若被雨夜屠夫找到，你将会被杀掉。真的好恐怖啊！怎么会出现一个雨夜屠夫？据说有个变态杀人狂，特别喜欢在下雨天的时候以非常残忍的手段杀害了数名无辜者。事发后，警方迅速介入调查，最终才锁定了犯罪嫌疑人，但是还没有抓到他。他现在仍然逍遥法外，希望帽子叔叔抓紧抓住他吧！不好，外面有人进来了，该不会是……救我！偷偷看一下爸妈睡了没。心动，拿出我偷偷买的夜宵，山西特色碗团，馋了我好久的零食。今天爸妈睡得早，终于可以吃到喽。这么看，我算是知道它为什么叫碗团了。用自带的餐具小刀切成方块布丁形状，然后倒入调料包，搅拌一下就可以开饭喽。第一口先给粉丝吃，不错 ，Q 弹爽滑，口感非常的细腻，而且特别解馋。吃饱喝足，晚安，马个巴卡。520约会可以带上我吗？白天我只吃饭不说话，晚上我只学习站旁边看，我还可以帮你们拍照。你们约会肯定不好意思吃太多，我去可以不浪费粮食。哦，对了，我想吃烤肉，你们懒得烤的话，我来烤。饭后还可以吃点水果、奶茶啥的，正好我是饭桶。鸡蛋里面养水宝宝的后续来了，主播发现鸡蛋都快要被撑破了，让我们打开来看看怎么样了。好圆润啊，感觉这就是一颗煮熟了的鸡蛋，看着都想来上一口了。打开来还是圆的，没有变成鸡蛋的形状。拿出我们第二个鸡蛋，这里面全是小的水宝宝，上面的胶带已经封印不住它们了。打开来看看怎么回事。打开的时候好解压，里面竟然还有蛋黄。这个是上期用甘油泡的水宝宝，它们好像长不大，可能是甘油太粘稠了吧。今天斥巨资拿下一整套护肤品做泥，你们看这成色，没个998还真拿不下来。我们就按照上脸顺序来调配。这一大坨必须整上，做泥的玻璃碗是在拼多多，
玻璃碗大概1.96元一个。有人问的胶水，拼多多 DIY 手工胶水8.9元一瓶，成型后放了一晚上，来试试手感。粉粉嫩嫩的，主包很喜欢，特别蓬松，像个大包子。主包泡了2天的水宝宝，现在拿出来给大家欣赏欣赏。这颗是闪闪珠，长得不算很大，但是很漂亮。这颗是霸王珠，没我想象中的那么大，想捏爆。给大家看看主包的海鲜，确实长大了不少，可以对比一下。再来看看章鱼哥和双面龟，感觉它们还能长，只是速度慢了点。椰果特别脆弱，一捏就爆的那种。不要捏，不要捏，我不要了。给大家看看荧光珠关灯的效果吧，不算特别亮，应该是没有吸够光的原因吧。主包下期单独出一期荧光珠的。主包好奇把水宝宝放进冰箱和太阳下暴晒会是什么样子，说干就干。想知道后续的，快给主包点上免费的关注吧。你妈的敢骗我！我看你是想自脱鞋了吧？拿出我们的狗盆儿，先加入洗洁精，再加入洗洁精。我家洗洁精不要钱的吗？加入一点水，我给你喝个够。搅拌均匀，再给它搅拌搅拌，然后加入洗发水。洗发水，我给你洗头还要不要？再搅拌均匀，继续搅拌，搅拌均匀后加盐水，搅拌很好玩。加盐水，继续搅拌。你妈的敢骗我！我看你是想自脱鞋了吧？当我用不同的方式打开水宝宝，这是普通的水宝宝，加入沐浴露会不会变成香薰呢？这是霸王珠，可以长到很大。这是剃须泡，没错，就是平时主包刮胡子用的，表面再撒点缀一下。这个是闪闪珠和普通珠，闪闪珠泡出来特别好看。没错，我加的是花生牛奶，希望泡出来会有一股奶香味。这个主播没录到，放的夜光珠和霸王珠加的酒精，主包最期待的就是这个了。主包想等它泡大了，用火点燃，放在手心，感觉自己像动画片里的主角一样。下集主包会出用夜光棒和碘伏泡水宝宝，快点给主包点上免费的关注。拿出主包的狗盆，今天来用王老吉做泥，这个是主包昨天喝剩下的，有点坏了。你们说王老吉真的能降火吗？主包最近吃上火了，看主包的大力神掌，像不像元宝？加入会放屁的胶水，全部梭哈，又空瓶了。来点白胶，有点打不开，这个不用加太多，因为主包的快没了。加点便秘的奶油，就喜欢会拉丝的甘油。卸妆水我也不知道有什么用，最后调一个马卡龙绿，给它搅一搅，有点不够再加点，继续搅拌，多量多次的加硼砂水，不管了，直接上手吧。加了点挂耳胶，现在太沾手了。此时主包已经累成狗了，最后成这样了，成功了，兄弟们！给大家炸个胖，盖泡就别想了。空气炸锅炸水宝宝1小时的后续来了，先看霸王珠，好烫啊，烫到我了！你这该死的家伙！看看龙珠吧。炸开来了，已经被烤得体无完肤了，而且一碰就碎，碰瓷来的吧？还是好烫手。来看看这颗椰果方块，皮都被炸裂开来了，掉了好几块了。来看这个最权威的，有一只爪子已经掉了，一碰就碎，软绵绵的，通体发烫，很符合它这个颜色。看主包一抓带走它，算了，好烫。这些幸存下来了的是闪闪珠和一颗霸王珠，放入水中，看下能不能再长大了。关注主包看后续。上集说到，主播用史莱姆养水宝宝。现在已经过去2天了，来看看怎么样了？怎么感觉有点不对劲？一个个都营养不良似的，这里竟然还有个发霉了的。水宝宝平时都过这么苦的吗？主包打开来看一下，糟糕，爆装备了，爆率还挺高，喜欢的可以来主包的橱窗购买。这个就是发霉了的，头一次见水宝宝被养发霉了，还好只是表面一层。给大家看看龙珠，龙珠长得比较好点，可能它比较能吃吧。在史莱姆里水宝宝长不大没办法，不能浪费了。主包一点点都扣下来，重复利用。
因为上期的工厂泥太难玩了，所以主包把它们全部混合在一起了，做成一个超级大的史莱姆。你们说这样做会不会超级好玩呢？看新送给我的粉丝宝宝们，先来简简单单盖个泡，超级好玩，很润，手感很好，不粘手，也算是被你改造了。主包从来没有玩过这么大的泥，这次也算是让主包爽到了。这个炸炮真的是太爽了吧，非常好玩，想怎么玩都行。对了，我看你们好多人都在评论区说主包不是妈妈抓到了吗？怎么还在玩泥？其实上次进来的不是妈妈，是我姐姐，我姐姐进来和我一起美美的玩泥。这个就是在吸管里养的水宝宝，我们的敖丙龙珠已经爆体了，可以看到龙珠在里面已经散开来了。主包把它吹出来看看，看来敖丙没能成功破顶，这个就是上次成功破顶的哪吒了。这次被捆仙神绑得动弹不得，不知道哪吒会不会被屈服，还是再次突破出来，放回去接着养。看看他俩的小窝，看来主包上次在中间扎针还是有用的，目前非常健康。接下来是椰果方块，橙色的感觉它要破碎了，水池里已经有一部分残躯在水底了，放回去接着养。巨无霸放到鸡蛋里泡，巨无霸会把鸡蛋壳撑破吗？把水宝宝放进去，加水，不知道巨无霸会不会变成鸡蛋的形状。第二个用来泡小水宝宝，加大碗，为了防止水宝宝跑出来，上胶带封住，用给1楼打针的小针筒加水。TED 吸水神器水宝宝2.85元一袋，夏天怕热的一定不要放过这个冰凉贴。TED 夏季冰凉贴2.13元一袋，夏日克星。150万人看过的后续来了，哪吒已经破顶成功了，盖子都被撑开了，哪吒并没有被压成方形，变成了椭圆，还很 QQ 弹弹的，感觉像一颗软糖。正常的已经压制不住哪吒了，所以我准备了捆仙神，捆住它再泡几天，我倒要看看还能不能再次破顶。拿出我的大宝贝，已经泡了1天1夜的碘伏水宝宝，都已经长大了，拿出来看看。这个可能是魔王珠，已经有点认不出了。透明龙珠变成小黄珠了，不知道里面是不是也变黄了，都拿出来给大家看看。捏一捏，手感不错。坏了，让它跑了，洗干净，看看里面是什么效果。洗干净了就知道里面是不是也都被染色了。洗完了，给大家看看效果。这个是椰果方块水宝宝，可以看出来里面也是都被碘伏渗透了的，这几颗变化倒是不大。魔王珠和椰果一样，再看看荧光珠有没有被碘伏影响发光，只剩下淡淡的光了，不仔细看都容易忽略。主包准备放点上次剩下的盐，想知道怎么回事的，看看前几期视频。你们猜猜盐吸出来的会是碘伏吗？想知道后续的快给主包点上免费的关注吧。大家都看过白雪公主吧？其实你们看的都是假的，真实故事里白雪公主早就死了，也不是被皇后杀的，而是被小矮人暗杀了。白雪公主自从吃下毒苹果昏迷不醒之后，就被森林里的7个小矮人捡走了。这7个小矮人其实都是皇后派来的，为的就是防止白雪公主复活。他们抓住公主后直接就把她嘎了，然后皇后就直接附身在公主尸体里。没错，此时的白雪公主的灵魂已经变成皇后了，皇后就成为了最漂亮的女人，就觉得国王太老了，已经配不上自己了。后来皇后打听到附近有王子会经过，就装晕倒来欺骗王子，没想到王子竟然真的上当了。王子吻了皇后，皇后太开心了，憋不住笑出声，王子就把皇后娶回家去。而真正的公主早就嘎在了那个夏天，没有任何人知道。用饮料泡水宝宝，水宝宝能不能长大？一袋普通珠，应该没有人不爱喝可乐吧？一袋珠光珠，听网友说用雷碧泡会更漂亮。一袋霸王珠，美年达曾经是要做中国版可乐的人。一袋方块珠，累了困了吃水宝宝就够了。一只小章鱼，酸奶满上，这个主包爱喝。最后来个大杂烩，什么饮料都加点。你们说这样泡出来的水宝宝会不会变异？大家最期待的后续来了。先看普通珠珠的球，手感不错，玩起来特别解压，手感很紧实，感觉很多小珠子在手指间来回跑动，加点水还能再长大不少。第二个登场的是闪闪珠，闪闪珠更漂亮，手感也更顺一点，像自己做的手做球一样。老规矩，加水还能继续长，让我们敬请期待。方块水宝宝来啦，好大一颗，很滑溜，看着好想捏爆一颗，肯定很解压吧。加点水继续放养。这个是主包最期待的珠珠，我们直接看关灯后的效果。好漂亮啊，像大月亮这么亮，是主包没想到的，而且它的手感主包认为非常优秀，珠珠们不会很拥挤，主包非常满意。最后登场的是大龙珠，看它们滑溜的，主包养到最后一定要捏爆它们，看看哪吒和敖丙有没有打架。老规矩，加水，想看后续的
记得给主播点上免费的关注。上期视频主播在手作球里泡了水宝宝，这次泡点别的，冰凉贴和手作球，拼多多。夏季冰凉贴2.13元一袋，打开冰凉贴，撑开手作球，把冰凉贴塞进去。哎呀呀，冰凉贴有点粘手了。另一个也是一样，放入手作球里，加水中，不用加太多。像这么贴心的手作球，拼多多解压冰皮手作球3.49元一袋。想看后续的，给主播点上免费的关注。主播比较爱折腾，想养一盆水宝宝是什么样子？现在加的是夜光水宝宝，这个是普通水宝宝，多加点凑合一下。小时候听说水宝宝长大了会生小宝宝，不知道是不是真的。加2颗霸王珠，让他们来做山大王。加点椰果，其实是正方形的水宝宝，可以长到蛮大的。来点龙珠，比霸王珠小点也能长到很大。再养只爱唱歌的章鱼哥，养只双面龟。主播比较喜欢吃海鲜，想看后续的，给可怜的主播点点关注。空气炸锅，开盖，水宝宝搞里头，小龙虾高里头，关盖，开火焖烤1个小时。关注主播看后续。该死的哈基猪竟然全漏了，被妈妈发现了，哈基童的屁股就要开花了。首先撑开紫薇，倒入少量哈基猪，你们不要想多了，是这个手作球的名字叫紫薇，至于为什么，等下你们就知道了。拉紧他的小嘴巴，有请容嬷嬷。你是风儿，我是沙。不好意思串台了，已经和紫薇道过歉了，至于他知不知道，我就不知道了。往里面加点哈基童的尿。第二个是小燕子，里面加恐龙蛋。老规矩，有请容嬷嬷。你是风儿。这次好像加错人了，算你丫的倒霉。给姐妹们一个建议，找男朋友千万不能找尿尿分叉的。拿出主包的夜壶，里面怎么有2颗珠子？难道是？言归正传，这个手作球是哈基童在 TED 吸水神器水宝宝2.84元一袋，量大管饱。手作球是在 TED 解压冰皮手作球1.75元一个，结实耐造。今天挑战在表弟衣服上玩泥，今天表弟又出去约会了，不在家，这是我第一次偷偷拿表弟的衣服玩泥，希望不要被发现了。这次用史莱姆应该可以洗掉，只要在表弟回来之前洗掉，就不会被发现了。你们仔细听，好像听到表弟的脚步声了，那我可要尽快玩了。你们是喜欢玩史莱姆还是假水呢？主包喜欢玩假水，在衣服上玩泥还是有点不方便的。我听到表弟上楼的声音了，快点把泥藏起来，不然就完蛋了。谁让你动我衣服的？这是上次泡的盐焗水宝宝，泡了整整2年半。这是加盐前的样子，还很健壮；这是加盐后的样子，感觉被榨干了。拿出来看一下，还是那么 QQ 弹弹的，甚至没有一点破损。椰果方块就没有这么幸运了，里面已经千疮百孔了。看看瓶子里的，变小了好多。想看原来什么样的，可以看看前几期视频，但是还是拿不出来。没事，主播有的是力气和手段，给我砸，10点进呀，死手。豆老师，你能教我做黄油蜂蜜鸡腿吗？当然可以啦，我们先准备好去骨的鸡腿肉，然后加入料酒、生抽、蚝油、白胡椒。好的，按你说的加入料酒、生抽、1勺蚝油、适量的白胡椒粉。好了，调料都弄好了，接下来应该干什么呢？我们现在把它抓拌均匀，记得戴上手套操作会更卫生方便。然后套上保鲜膜，放入冰箱冷藏20分钟，这样能让鸡腿肉更入味。20分钟到了，接下来是不是要裹上1层淀粉呢？没错，你真聪明。现在把腌好的鸡肉放进淀粉里，让它全身正反都均匀裹上粉。在锅里倒入适量的油，烧至6成热就可以下锅炸鸡腿了。慢慢把鸡腿都放进去，要注意安全，被油溅到很痛哦。每隔1分钟要帮它们翻个面，防止烧焦了。好的，豆老师，烟好大啊，都要看不清了。接下来先开最小火，把油烧热，往里面加入黄油，让它慢慢融化。融化后加入蒜末，用锅铲翻拌出香味。接下来呢，加入小半勺生抽、蚝油和蜂蜜，然后搅拌均匀，全部搅拌均匀，让蜂蜜充分融化在料汁里。搞定了，接下来应该干嘛了？把鸡肉倒进去，让每一块都裹上酱汁，就可以马上出锅了。终于完成了，豆老师想吃吗？隔着屏幕都闻到浓浓的蒜香和酱汁的咸甜香气了。把能长到超级大的龙珠装进吹泡泡的管子里，水宝宝在里面会被撑破吗？加入哪吒，再放个敖丙，让他们2个在管子里打一架。你们觉得哪吒和敖丙谁能长到更大？可以在评论区讨论。
水直接加满，宝宝们快快长大吧！想知道后续的，快给主播点上免费的关注吧。本条视频胆小者勿入，跟大家讲个我这边小学学校传出来的恐怖故事。一个班的学生很喜欢整蛊他们的班主任，有一次趁着办公室只有他们的班主任一个人的时候，就偷偷往班主任的水杯里面放了用粉笔研磨成的灰，班主任喝了下去，不久便晕倒了，还翻了白眼，口吐白沫。学生看见后开始慌了，但是他们不敢和其他人说，把办公室门锁上了，没人能进去。凌晨的时候，他们重新回到办公室，发现班主任已经停止呼吸了，突然门被锁上了，灯也全部熄灭了。等到第二天被发现的时候，学生的肚子被塞满了粉笔。这个是世界上最凉快的冰凉贴，据说泡水可以变得超级大。主播今天来试试。经过上期视频的失败，主播这次采用订书机的方式封闭，拿出世界上可以泡到最大的水宝宝 PED 滴水神器水宝宝 2.85 元一袋，放进去，封印起来。直接入水，泡个几天下来会是什么样呢？再拿一块单独的，听说会变成大水蛇呢。PED 夏季冰凉贴 2.13 元一袋。上期视频我们用捆仙绳捆住了哪吒，现在看看怎么样了。我天，不愧是大魔王，捆仙绳似乎对他不起作用，竟然突破了，形状都变得圆润了，除了边边有点扁。孩子长大了不回家了，拿出我们的盐焗碘浮水宝宝，变小了，水也变黄了点，拿出来看一下，还是晶莹剔透的，已经不黄了。上次史莱姆泡水宝宝失败，可能是因为史莱姆太干巴了，这次主包采用水分更多的假水来泡水宝宝，泡足3天的时间，一定能成功的。加入椰果、闪闪珠、荧光珠、普通珠，宝宝不断加到厌倦。混合，我也是为了水宝宝们好，希望他们能理解我这个老父亲。想看后续的，给主播点上免费的关注吧。主播到时候一个个提醒。把一颗霸王珠放进小盒子里，需要几步？首先我们趁哪吒还没有长大，放进小盒子里装水。主播还在小盒子上扎了几个洞，防止水分被吸干。养几天来，不知道魔王能不能破顶出来，还是变成方块形。再准备一盆碘伏，放入水宝宝，能不能养出黑色水宝宝？放入魔王龙珠、透明珠，这样长大更明显。放入椰果方块，放入荧光珠，明天看看还能不能发光了。想看后续的，快给主播点上免费的关注。怎么才能把这么大的球塞进这么小的盒子里？当然是在哪吒还小的时候，趁他不注意骗进去。这次直接上捆仙绳吧，上次捆仙绳上晚了，被哪吒破顶成功了。入水，敬请期待吧。这个是上期视频的后续，大吸管的龙珠已经长大了不少，还有很大的发展空间。主包觉得可以长到这么大。下一个是椰果方块水宝宝，很明显已经进入白热化阶段了，生存空间严重不足，橙色水宝宝已经快掉下去了。究竟他们谁能笑到最后？接下来是哪吒和敖丙的斗争，敖丙占据上风，长得比哪吒大点。主包于心不忍，决定人工干预这场比赛，往中间注水，这样他们两个都可以更快的长大。想看后续的，快给主包点上免费的关注吧。